好，接着我们要介绍叫做电量。电量单位有两种，一种叫库仑，库仑是使用的单位，生活中一般用的是库仑。我们未来会正式看到它，要来讲电流几安培的时候，它就会再出来一次。然后再来就是一个基本电量，就电子的电量，带电量啊。然后呢，你最好是会背的。虽然呢，大部分的考试上这个数字会给你，不过你最好就会背。上一次有学生问我一题的时候，我就一时忘记那个一摩尔是96500库仑，所以算出来的数字有点怪怪的。后来发现用96500就很好算，那个就比较漂亮啊。所以一库仑是6.25×10^18的电子电量，一个电子电量是1.6×10^-19库仑。一摩尔叫做96500 ，OK， 把最好是会背。虽然大部分题目他都会给你，但是你最好是会背啊。一库仑几个电子，一个电子几库仑，一摩尔是96500库仑。那我们讲过了，东西会带电都是因为得失电子，得失整数个电子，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、四个。所以所有东西的带电量一定都是它什么倍，整数倍。所以就有人考试问你，下列哪个电量是合理或不合理的？带两个一，合理；带十库仑，合理；带1/3个电子电量，不合理，因为它一定要整数倍，整数倍。所以就是啊，所以我们把电叫做基本电荷、基本电量啊。东西的带电量因它的整数倍，它都是得失电子所造成的，而要这造成要得失整数个电子。请问你发生什么事？绿原子要做了什么事情才会变成绿离子 ？Cl 负啊，绿原子会发生什么事情才会变成 Cl 负？23。失去几个？啊，失去一个电子变 Cl 负吗？你是这样说的吗？当然。是还是不是？得到一个电子吗？请坐。得到一个电子。负表示一个负表示一个电子得到一个电子啊，带负电表示得电子，所以一个单位负电表示得到一个电子。会变成绿离子。那 Na 原子序11，什么叫原子序啊？请问你还有几个质子几个电子？ Na 正有几个质子几个电子？质子有几个？电子有几个？质子有几个？电子有几个？我们要找一个可爱小女生，14号。14号，几个质子几个电子？啊？几个质子？原子序11有几个质子？有几个电子？啊？几个？10个电子，请坐。原子序就是质子数，所以原子序11就等于质子数11。正常情况下有11个电子，但是 Na 正表示失去，正一表示失去一个，所以剩下10个电子，所以钠离子有11个质子，有10个电子。最后，请问钙离子 Cl 正，第一个问题，几个基本电荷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。第二个，几库仑？几库仑？要背前面那个，几库仑？还有几库仑？啊，几个电子电荷，然后几库仑？几个基本电荷？两个就好，没有负，几个没有负的，没有负二个，欠两个，那当然这回事。然后几个电几库仑？请想要报名才进的同学。
钙离子有二正，代表两个正电，表示失去两个电子，所以带两个电子电量，两个基本的两个基本电荷，一个基本电荷1.6×10^-19，所以两个就3.2×10^-19，就是我们的动脑时间之上的答案。OK。